哎，干啥去呢？我最近呀、睡觉老打呼噜，还磨牙，还说梦话。我为了不打扰到你啊，我上小卧室睡几天啊。没有啊，我没听见你打呼噜磨牙呀。你不用迁就我，没事，我上小卧室不打扰你。你一直迁就我，我闭关休息几天，我看看应该没事了啊。你是不是就想上大屋醒玩手机没人管你啊？什么玩手机？你怎么老把我上坏处想呢？我怎么会玩手机呢？再说了，我看一会儿手机，能怎么样？我上那我睡一会儿。走吧哈，走了你别再回来了你。我能不回来吗？别回来了。不回来你不拽我去？哼。哎，小瑞啊，你不是刚才在那屋玩呢吗？怎么又先睡觉了？啊，我困了。你困了？嗯。你不是在睡觉的时候在小卧室里陪着妹妹睡了吗？啊，妹妹说不用我陪了，我就自己上这屋睡。那今天晚上我在你这屋潜游一宿行吗？哎，不，我最怕睡觉打呼噜磨牙的了，我刚才都听见了。那刚才我是骗你妈的。啊，你是骗我妈的？不是骗你妈，我就算睡觉打呼噜，我等你睡着了，我再睡行吗？啊？也不行，我现在这么大了，我自己在这屋睡，你还陪着我，你觉得合适吗？不合适。那你就走，不送，关门。请进。小妹儿，你晚上一个人在这屋里害怕吗？我害怕。这样爸爸陪着你在这屋睡，给你作伴行吗？不，你就收留老爸一晚吧，老爸今天晚上没地方住了，行吗？不行，我自己在那里睡行。就一晚，行不行？不行，我怕你打呼噜。我这个打呼噜，我这个都怕打呼噜，我说着玩的，刚才跟你妈。啊？不是说着玩的，我跟你妈说的是实话，你可别给你妈说我跟你妈说着玩的啊。嗯。那个，一晚就不行。啊。再见。再见。晚安。晚安。今天晚上怎么这个住宿成问题了？老姜，哎，老姜，完了，这里也锁门了，这不麻烦了吗？老爸，水果我也给你准备好了，水我也给你准备好了，你记得喝啊。哦，知道了，闺女，谢谢闺女啊。嗯。行了，闺女，你回屋吧，你别管了啊。老爸没事。那我睡觉去了。啊，是吧？记得喝水啊。啊，知道了。一见寒梅，一见寒梅。